是我们睡觉的地方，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娃娃，这是我们的娃娃， yeah. 我们心灵的依靠。啊，我的比较可爱，谢谢。他的比较有生命力了，我就老实说，他还会摇，他活动比较。比较他迟钝，对啦，这边其实很小，可是我觉得是还蛮舒服的，对。可是其实大家知道吗？在易培跟立强还在的时候，这也是我们睡觉的地方，对，四个一起睡，所以是不是觉得我们很厉害嘞？我就是睡在立强的旁边，你知道怎么睡吗？他通常就是会这样贴着窗口就这样睡。非常夸张，然后就隔了一条河，对，然后我们中间就会有，就是会这样睡，然后他就在这边，中间是隔很大的，然后我们三个女生就会黏在一起。是，然后搞到那时候很一直喊热，那时候是夏天，然后他们其实都已经冷到很，已经在那种发抖啊，那边我很热，冷气开大一点。非常的怕热，真的是跟他睡觉都会感冒，哎。可是现在冬天，我没有在开冷气这件事情，真的，风扇也不用开，太冷了，很舒服的一个小房间。是，然后在马来西亚好像比较少看到那种就是假二楼的那个房间，所以大家就是身边的朋友好像看到我的照片的，好像蛮羡慕我的。可是其实时不时就会敲到头这样。我 OK 啦，我习惯了，但我比较因为他比较矮啦。嗯啊，这个对，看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我是坐着的哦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这证明什么？我手很长，有没有？谢谢，谢谢各位。这个小小空间呢，它不只让我们做了很多事情，然后其实平时呢，要练舞练歌，我也都是在这里进行，然后赵杰也会去自己出去找地方。然后我要跳舞的时候呢，你们不要怀疑，就是这边。然后为什么呢？现在是冬天，虽然现在有点懵啦，可是当那个夏天的时候，自己就是一面好像到一个一面镜子。然后那时候赵杰的问题不怕，外面会有人看进来。可是我真的我在练的时候完全没有想这件事情，就是很认真的看自己，哎，跳到那动作怎么样啊什么的。我第二个练舞的地方就是这边，来，蛮可怕的，好冷哦冬天。这边，我的镜子哦，这是我的镜子。看一下反射有没有，大家有没有觉得这地方很熟悉？这地方就是我在跳 ORE 的时候，啊，他们就是工作人员来拍的 VCR 的地方。啊，外面是大路，你看有人经过，很可怕。就是练舞的时候会有人经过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骑脚车。我觉得在外面练习的一个好处就是可以怎么讲，就是壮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在真正的舞台上的时候就不用怕了。那这边都跳成这样了，那在舞台上还怕什么？是不是？所以，耶、yeah, ，大家看一下我的地方，耶、yeah, 耶、yeah. ，